杨紫 Public Day 拍美照被嘲，一年一度的公共日活动越来越近了，其中一部分艺人也开始通过友好的记录发布他们生活的精彩照片，并且最近一直对粉丝极为偏心的杨紫，直接现身超话，将自己的新情况传授给粉丝。杨紫表示，她会回来和奶奶一起度过这个公众日，同时参加她不寻常的场合。可以肯定的是，作为现在的流量艺人，杨紫的作品永远都是分外的占据。拍摄、申报、去不同的场合，让她忙得不可开交，拥有度假的能量很有趣。她怎么不决定陪自己呢？与家人。而且杨紫和外婆一向都是优秀的，我也很尽职。几乎每次我有精力的时候，我都会去拜访祖母，并与粉丝们一起提供我的存在。没有这样一个专业又听话的小猴子，粉丝还能怎么办？此次活动开始前，杨紫还亲自给了粉丝2张自己的自拍照。看她的文字，她应该感到非常幸福。当天，杨紫身穿一件直截了当的深色衬衫，头发尽可能的扎得高高的，在镜头和剪刀手的对比下，显得格外迷人。不过，网友点开的时候，真的很想戳她一下。可能是通道太大，这张杨紫的照片显得有些残缺。最可笑的是，她身后的电视剧因为频道而扭曲，暴露了她强大的频道。一段时间以来，粉丝们真的很想鼓励她揭露现实。也有网友表示，杨紫的优秀频道开那么高不用费心，杨紫自己的身价就足够了。每个人都喜欢她，因为她的表演严肃而有趣。尽管大家都特别担心她的长相，但绝对没必要让 P 变得这么可笑。不过话说回来，看到 P 图被人嗤之以鼻的女明星不在少数，有几个甚至还闹了大范围的笑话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也不是每次杨一子的 P 图都被人贬低了。在她之前拍设计照的时候，有网友发现她连指甲都留了下来。这样一来，不得不说，女明星们真正的专注于自己的优秀。在她的骨子里，就算是杨紫这样的强者，也无法抗拒。还有一次，网友们惊讶地发现，杨紫的腿上似乎有着不可思议的意义。此前，有网友拿出一张杨紫校正后的照片和一张粗图进行对比，结果发现，精致的画面下，杨紫的腿又细又长了许多，简直不敢说小猴子自己看到这张照片被网友审查会不会有点丢脸。万一杨紫被嘲笑，关晓彤的 P 图能让一些网友笑一整年。关晓彤之前也曾去海边拍过照片，但在晒出精致的照片并被网友们拓宽后，便开始追寻亮点。原来关晓彤没看到她真的把脚趾变成了7根，不久前就被网友们讥讽了。自从奔跑吧兄妹之后，被誉为大众女神的杨颖也遭遇了这样的屈辱。她曾发过一张可爱的照片，但据观察，她的手腕比小孩子还细。我一直在想，她发帖前是不是不能被羞辱？如此不可否认的 P 图，却人人看得见。显然，媒体渠道中有许多这样的模型。和那些直截了当开玩笑的女明星们相比，杨紫的一波可以说是异常的驾驭了。而且，网友们并不恶毒，他们非常喜欢刺激。最后，祝愿小猴子以后的职业越来越好，我也相信他可以多休息，不为录制而疲倦。02不在网络上，80亿无处不在。后来余生完结，诚意的南风之我心掩饰不住。回顾过去几个月整个组织的绝对突出地位，你会发现今年的前沿情绪实际上是直截了当的。或者另一方面，这可能是因为陈旧的语言节目的创造太高了，正在进行的语言被扼杀了，而且很难转起来。本月榜单上唯一的另一个榜首是 Aftermath， 它始于3月。这部剧已经搁置了2年多，准备播出，但它被取消了，不得不推迟。官方没有消息，观众一度担心会无限期推迟。但好消息是，电视台和平台并没有气馁，他们最终成功的把它做成了一个成功的星网双播，上线半个月后就圆满收官。今天回看这部剧，你会发现它具备热播剧的所有特点，而且都具备。播出时间短，男主火辣，内容简单，用心良苦。
首先，星光熠熠的元素是对今日一季的一个很好的补充。在 Netflix 的这个时代，平台依靠会员资格和 OOD 视频点播来赚钱。为了最大限度地发挥节目的效益，他们往往会选择停顿几天，延长播出周期，然后发布主要系列的最后几集，以便在接近结局时观看。已经迫不及待的节目迷们自然会为所谓的份额买单，满足好奇心。这样的做法其实是有争议的，否则之前也不会因为按需过量的模式而受到严厉批评。事实上，过度打点是网络直播次要的，主要是因为它把收视时长的战线拉得太远了。如果节目正常上电视，1天2集，就算是60集，1个月也能看完。如果放到平台上，一个16集的昆仑神功系列可以发行1个月。香乳粉明星更悍的暑期本身就是一个大体量，有些人最终放弃了这部剧，因为下半场来得太慢了，有点等不及了。在拥有了上星的绝佳资本之后，今日一季之所以在积压已久的情况下依然成绩斐然，原因是节目开播时2位主演人气爆棚，现在他们的商业价值不降反升，自然对节目有很大帮助。最后一点是浪漫卖点的中心，主片的内容不需要很复杂，提供一件事就足够了。余生中顾威和林志章的感情从荒谬的出狱到了医院的恋情，顾威和林志胜的感情从出狱到相爱的医院，再到告白结婚，一气呵成，女凶与痴男只差一点点，被2人真挚的爱挡住了。建立的医患关系和感情是该剧获得好评的重点。现在余波已经拍完几个月了，杨紫的另一位搭档程毅又有新剧的预告了。对比一下余生的标准，你会发现他的南风之我要是多么的有爆发力啊！程毅的气场，张雨绮的脸，南风之我志藏不住头子。在接拍古装剧的同时，程毅还抽空进组出演治愈系的现代爱情片《南风之我心》。他实际上在预告片中比老式的青少年感觉更具有都市温暖的感觉，他的刘海长大了。该剧是在冬天拍摄的，漫天的雪花和坐轮椅的青年衬托出堪比韩剧言情的氛围感。程毅靠的是气质，而张雨绮则以她的造型脸出拳。她的容貌带来的优势使她能够控制几乎任何容貌，无论是职业装还是加在身上的外套，她都完美展现了衣架的意义。就像顾威林的校园恋一样，傅云深和朱老也从幸福的情侣变成了怀旧的情侣。2人预定一起执行任务，还没上车就开始嫌弃对方。下车的第1秒，朱老就穿上了沾满泥巴的鞋子。第1次下车，朱老就将他的泥鞋套在了傅云深的白鞋上，可见2人是多么的不喜欢对方。这样的遭遇与随后的治愈事件形成鲜明对比。上线前，取暖器总数已超过80亿台。一部现代爱情剧能有这种超高的流量，已经证明开播不会差。这是他们合作的第2对了，现在素材经常更新，那就期待在电影来了。3位女神进入奥阳陪我，肖战连往下拉点的地方都有些受不了。最重要的是，它是电影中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然而，当代言情剧与10年前的《灰姑娘遇上红楼梦》有些不同，现在更流行的是职场女强人爱上新人的姐弟恋。宋茜和宋威龙的下一站是幸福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，还有杨颖和赖冠霖的爱该有的样子，围绕姐弟恋的主题展开。未来几年还会有更多的姐弟恋剧。杨幂、徐凯的《爱的法则》和刘涛、刘宇宁的《做你自己的光》都是值得期待的作品。不仅如此，肖战主演的《太阳与我同在》自带话题度和流量，就阵容而言有爆红的趋势。故事讲述了一个刚入行的男人遇到了心仪的女神，发展了兄妹关系。这是工作场所和情感元素的有趣组合。作为男主，肖战从陈令开始就火了，现在已经是1线演员了。事实是，公司的业务不仅仅关乎公司的业务，还关乎公司的业务。其中第1部是《余生，请多指教》，成为偶像剧中的重头戏。优雅干净的顾威不仅敬业深情，还帅气的让一大批女性观众忍不住尖叫。演员的演技也很不错，无论他是新兵还是医生，
她都能轻松胜任。在年轻演员中，肖战可以说是颜值和演技齐头并进的年轻演员。这一次，肖战化身职业小白，出演《太阳有我》男主，开播前就备受期待。相信一向能将影视剧演成曝光的他，在这部作品中也会拥有无数的粉丝。不过值得一提的是，《太阳与我》不仅有肖战作为主演，还有3位女神作为女主。看完官宣阵容后，肖战的颜值有点低落，有些看不下去了。在选角方面，《太阳与我》的导演可以说是投入了大量资金。不说邀请肖战当男主，他还邀请了白百合当第一女主。白百合是大众熟知的女演员，早年凭借《失恋33天》出现在圈子里，她有出色的演技。因为感情八卦一度让观众失望的她，却在2022年变身《我们的婚姻》中的全职妈妈陈慧星，再次让观众被她的演技折服。白百合的演技有目共睹，就算她受过批评，论实力也完全不需要被批评。这一次与肖战合作演出一出姐弟恋，更是精彩。除了白百合，《太阳与我》的第2位女神就是入围世界最美脸蛋的猪猪。猪猪五官精致美丽，有着尤物般的气质，总能给观众带来各种风情万种的感觉。且不说她本身就是一个强大的派系，那张脸也将是《太阳与我》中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凭借强大的气场和出众的颜值，猪猪这样的女神级演员现身《太阳有我》与肖战合作，无疑是一大看点。她和女主白百合之间又会擦出怎样的火花呢？她是最好的朋友吗？还是竞争对手？还是对手？不管是怎样的关系，都充满了期待。白百合和猪猪属于那种成熟的姐妹形象。《太阳与我》的男主是一个刚刚结束校园生活的小白，所以身边自然不乏年轻角色。这第3位女神是一位年轻貌美的少女，她就是向涵之。从向涵之的长相和年龄来看，她的长相应该和男主肖战有关系，因为从向涵之的青春和形象来看，她和肖战是同岁的，这种性格通常都有一些与男主的感情纠葛。不得不说，进入《太阳有我》的3位女神，无论是演技扎实的白百合、风格多样的猪猪，还是阳光纯真的向涵之，都是一场安全有保障的视觉盛宴。如此高能的女星阵容，如果肖战的颜值被压得喘不过气来，目前《太阳与我》已经开启拍摄模式，演员阵容已经正式公布，其他的配角也都在演戏，所以会重点关注肖战和这3位女神级别的女演员。真的修复了，不知道大家期待吗？